第二十三题，已知磷的原子量为31，布兰德取无氧化二磷142克放置于蒸发皿中，请问内含磷元素多少公克？我们已经晓得一摩尔的质量就等于其原子量或分子量，那么我们无氧化二磷的分子量呢？一个磷是31，有2个磷，一个氧是16，有5个氧，所以这样加起来呢是62加上80，也就是142，也就是一摩尔的无氧化二磷有142克，而其中呢含有磷呢62克，所以呢我们的无氧化二磷中，我们磷的质量比呢是142分之62，那么现在有142克的无氧化二磷，所以我们其中含有磷就是62克，因此第二十三题。我们说，请问内含磷元素多少公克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62克。